Hello， 大家好，我表弟2年前送了我一个避孕套，我一直没有一个很好的机会把它使用掉。有没有人跟我一样很好奇避孕套的保护作用到底有多大？今天我们来做一个很猎奇的实验，用避孕套把这个香蕉给套住，然后把这个香蕉喂给5000条面包虫，看一下面包虫到底能不能咬破这个避孕套。我们先把香蕉切一个小口，这样面包虫会更快的涌过来，一直咬这个避孕套。我们看一下效果到底怎么样哦。哇塞，这避孕套的保护效果杠杠的，看到没有，一直没有面包虫可以咬进去。男孩子出门在外也要好好保护自己哦。